多谢应选，继续来看台中一间这个老厝倒去第4个工人的意外，消防局前后总共用差不多15点钟才将这3个工人拢甲救出来，不过真遗憾，拢救无活。死者家属指记讲，这个代志发生现场差不多40平尔，这个范围无大，是安怎已经看到人啊，同款救袂出来。 这个搜救大队是讲，这个工地坑底啊，开挖的地基差不多1公尺深，不过放来土角砖啊工呢，规拢甲低调咧。工人顶是大伫3公尺深的所在，而且人是徛条咧，或者砖啊甲土角呢卡条咧举袂出来，这影响到救人的进度。昨半暝1点外，第3个姓陈的工人互救出来，家属哭甲真艰苦。 前一暝10点外，第2个救出来是姓吴的工人。头一个救出来是下晝11点15分生出来的工人。3个工人拢捡大死，送去病院嘛救袂回来。案发时间是伫咧10点44分，消防队员拢总用要15点钟，才把3个工人全部救出来。家属挡袂掉，想要问市长罗秀燕，都已经看到人啊，是安怎个救袂出来？已经看到脚了，还有手，为什么不要先把他抢救出来？有人现在正在弄了，现在没有办法用。不是，因为我现在不懂，意思说为什么还要再拆那个地方？因为他现在如果不用的话，他整栋会倒下去，会埋得更深。 头一个互救出来生出来工人，厝倒去当时，伊讲下半身皇帝吊花，人还阁清醒，想要甲砖仔甲搬开，也毋过真不幸，互救出来送去病院了后，嘛是断开。头一个工人是皇帝伫咧挖大路边，当时警消出动搜救犬，发现另外2个工人也阁有咧喘气，因分别皇帝伫咧工地内底陷阱中，前后救15点钟，尾后嘛是无救回来。被埋在这个他原本挖的这个地基的壕沟里面，那整个深度比较深，裤子里面都是泥土跟石块，被压在底下，整个很难拉出来。他因为他是算整个人直立被埋住的。 对，所以它的深度是有比较深一点，它也有可能是现场的水管破裂等等。到一定深度的时候，其实里面水还是蛮多的，一边救援的时候才要一边做抽水。特搜大队讲，工地坑地啊开挖的基地超是1公尺深，不过厝倒去规个底吊花，工人等于是吊伫咧3公尺深，考虑到要互工人受到第2摆伤害，才无法度用大型机具直接开挖，才来当用人工搬运砖仔角进行救援。 嗨，我是庄宇杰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